下面我们开始画豹。豹比狮虎要小，但是灵活，而且还善于爬树。我们现在来把豹子画一画。先把两个眼睛的位置定好，跟虎的造型一样画。豹子主要是斑点，虎视花纹，狮子是鬃毛，这都是它的特点。狮子的头大，而豹子的头小。这是一只金钱豹。眼睛要画的凶一点，眼珠子不一定大，但是虽然小，但是要有光泽，否则画的再大，眼大无光也不行。耳朵也不大。